台湾在巴黎奥运的第一面奖牌终于拿下，由拳击国手吴诗怡在女子60公斤级八强赛击败对手，成功晋级四强，至少铜牌入袋。台湾在巴黎奥运的第一面奖牌终于拿下，由拳击国手吴诗怡在女子60公斤级八强赛击败对手，成功晋级四强，至少铜牌入袋，也是本届第一面奖牌，但当然要继续往金牌迈进。消息传回台湾，家人开心到睡不着觉。家都超嗨的、啊，我家一整个晚上都睡不着觉，开心到睡不着觉。是都只有传讯息给他啦，都怕他紧张，还在备赛当中，所以就先不打扰他。但是还是有表达我们的关心。吴诗怡家里开鸡汤面店，店内挂海报也办活动，希望大家可以在 IG 限时动态为他打气应援。Google 评论涌入五星好评，不少人感谢店家背后支持，为台湾培养出台湾之光。还有人预祝夺得奥运金牌，以及大赞带有浪漫巴黎奥运奖牌味道的鸡汤面就是赞赞赞。接下来女子拳击60公斤级四强赛中，吴诗怡将对上中国队的杨文璐，赢了之后可能会碰上爱尔兰或巴西选手。26岁的吴诗怡是这次奥运女子拳击代表队中年纪最轻，教练说只要她心理素质稳定发挥，开张更好的奖牌不是问题。因为四强赛中碰上的对手跟台湾交手蛮多次，诗怡今天拿到这个奖牌真的有机会会不小心就让中国队翻船，因为上次亚运会就差一点点而已。那其实只要他把自己的状态再调整一下，我想中国队的压力比我们更大。1948年伦敦奥运之后，因为拳击密集比赛让选手太辛苦，只要进入到四强就保证一定有铜牌。对于接下来的赛事，教练、台湾粉丝还有家人、姐姐都很有信心，就等吴诗怡拿奖牌回家。TVBS 采访团队综合报道。TVBS 大运动家跟运动迷一起竞技的电豪，马上下载跟中华队一起 all in。